全妹这次是真的减肥成功了。近日，全红婵分享动态，周末闪现湛江海玩水，晒出多张美照。照片中的全红婵穿着白色短袖，搭配蓝色裤子，看上去十分随性。全红婵手中拿着多个娃娃，对着镜头摆拍，看上去可爱极了。大家注意到，这次露面的全红婵比之前清瘦不少，脸蛋还微微泛红，时而拍照，时而跟家人玩水，心情十分不错。全红婵这段时间一直在养伤，行程很是低调，偶尔会分享几张日常照片，能看出整体状态好了不少。此前全红婵与家人一同摘荔枝，当时还比较胖，这才不过1个月的功夫，减肥就有了明显效果。看来全妹也在默默努力，期待她能满血回归。